巴基斯坦刚在沙特摆完18架枭龙镇场子，转头就想砸120亿美元，一口气订40架歼35A1，空警500加强版，还有能反导的红旗19。要知道，这一套组合能让巴基斯坦直接从南亚守门员变成中东裁判员。那么问题来了，8000万美元一架的5代机，穷得叮当响的巴基斯坦哪来的钱？40架刚好够成军，不多也不少，卡得死死的。预警机能盯5代机，红旗19能拦导弹，这配置根本不是防印度，是冲着美以的 F-35、伊朗的弹道导弹去的。你要是觉得这是穷人突然中彩票，那就太天真。真正的高手从来不靠运气，是靠局。孙子兵法里讲，凡战者以正合，以奇胜。表面上这是补短板防印度，实际上是锁航线镇中东逼大国。你看到是战机起飞，我看到是棋局落子。你看到是军购合同，我看到是权力转移；你看到是钱从哪来，我看到是谁在背后下注。更诡异的是，就在巴基斯坦宣布军购的同一时间线，俄罗斯苏57工厂起火，印度5代机梦碎，美国布什号绕非洲南下，直插阿拉伯海，美伊谈判摇摇欲坠，中东火药桶一触即发。这一切你说是巧合？不好意思，这更像是一场提前写好的剧本。本期视频咱们不聊表面，不讲套路，直接从局中局的角度把这事儿扒一扒。巴基斯坦这120亿到底是在防谁？沙特的钱为什么偏偏这个时候到账？中国的装备为什么刚好填满所有的战略空缺？而美国、以色列、印度到底是被谁套进了这个局？听完这一切你会明白一件事儿：有些国家在打仗，有些国家在挣钱，而有些国家在改规则。我是不爱放大招大张，欢迎来到老纪。今天咱们扒一扒巴基斯坦120亿军购到底想干啥？120亿美元军购不是补短板，是不死局，防的从来都不是印度。先问你3个扎心的问题：巴基斯坦的 GDP 只有印度的1/8，军费常年吃紧，8000万美金一架的歼35A1，40架就是32亿美元，再加空警500、红旗19，总额120亿美元。穷的要靠沙特援助还债的巴铁哪来的这么多钱？印度主力是正风、苏30 MKI， 连正经的5代机都没有。巴基斯坦买能隐身、能超巡航的歼35A1，配反导的红旗19，这火力难道真是用来对付印度的吗？是不是杀鸡用了宰牛刀呢？美伊战火正烈，以色列 F-35炸伊朗都快炸到巴铁边境，美国航母绕非洲奔阿拉伯海。这时间点为啥卡这么准？巴基斯坦军购到底是冲谁来的？全网都在喊防印度、补南亚防空，我直接来戳破，这是最大的烟雾弹。鬼谷子有云：佯动而行，因之而藏；佯动而出，因随而入。巴基斯坦这120亿军购，明着是佯，升级空军，补防空，实际上是阴，防美以 F-35突袭，防伊朗导弹误击，防印度趁乱偷袭。更防沙特撤资翻脸，一箭4雕，太阴。说回来，巴基斯坦不是突然有钱，是沙特输血续命。这钱根本就不是巴基斯坦。先把时间线捋明白。4月初，巴基斯坦斡旋美伊停火，派18架战机，包括枭龙，进驻沙特达兰基地，离沙特阿美总部仅有7公里，镇住了美伊谈判。4月15号，巴陆军参谋长抵德黑兰，推进2次谈判。总理同时访沙特、卡塔尔、土耳其。紧接着，沙特加卡塔尔承诺给巴基斯坦50亿美元的财政援助，帮他还外债、稳外汇。现在，巴基斯坦直接砸120亿美元，想订40架歼35A1，加空警500，加红旗19。这哪是巴基斯坦有钱？这是沙特用50亿打底，再用军购订单输血，钱全是沙特出的。论语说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沙特就是典型的利字当头，之前被美国坑惨，交了几十年保护费，关键的时刻连自家的航母都顾不上。爱国者防空系统拦不住美军，爱国者防空系统拦不住伊朗的无人机，沙特阿美的设施被炸得冒了烟儿。王爷们终于醒了，美国靠不住，只有巴基斯坦靠谱。但巴基斯坦穷撑不起中东防务，该咋办？养巴基斯坦就是养自己的影子保镖，这不你出钱我出枪，
你保我能源，我帮你镇场子；你买中国装备，我帮你买单。这就是孙子兵法，利而诱之，以换为利。沙特给的50亿是启动资金，120亿美元军购是长期保护费。巴基斯坦拿着这钱买中国装备，巴基斯坦拿这钱买中国最强装备，部署在沙特边境、波斯湾沿岸，等于给沙特装了一道中国造防空天网。伊朗导弹，美以 F-35来了都得掂量。更绝的是，沙特不用露面，不用直接跟美以、伊朗硬刚，巴基斯坦冲在前面当挡箭牌，自己躲在后边数钱，这格局比美国高明100倍。那么这装备为啥要这么配呢？40架歼35A1加空警500加红旗19是5代机的防空天网。显然呀，巴基斯坦这120亿美元的军购装备配置根本就不是为了防印度，是冲着5代机加弹道导弹来的，专克美以 F-35、伊朗的弹道导弹。咱们拆解这套黄金组合，每一件都暗藏杀机。40架歼35A1不多不少，刚好成军，专打5代机。歼35A1是啥？中国出口型5代隐身战机，对标 F-35，隐身性能拉满，超巡航，能内置弹仓，能打霹雳15远程导弹，单价8000万美元，40架刚好组建2个5代机中队，形成完整战斗力。隐身性能碾压印度的阵风苏30 MKI， 超视距空战能力，先敌发现，先敌打击。对付印度4代机就是降维打击，但核心用途不是印度，是美以的 F-35。以色列 F-35炸伊朗都快炸到巴基斯坦边境，美国的 F-35B 随时可能部署中东。歼35A1就是 F-35杀手，专门拦截美以5代机突袭。这就是孙子兵法，治人而不治于人。主动装备5代机，把防空线往前推1000公里，不让美以 F-35靠近沙特、巴基斯坦本土。还有空警500加强版，能顶5代机，补枭龙的短板，构建预警、打击、闭环。巴基斯坦之前有 JDK-03 预警机，但老旧盯不住5代机，本来想升级，后来发现买空警500加强版更划算。最新型号能探测隐身战机 ，F-35、歼20来了都能发现，完美搭配歼35A1，能同时跟踪上百个目标，指挥歼35A1、枭龙3作战，形成预警、指挥、拦截完整闭环。部署在沙特边境、波斯湾沿岸，24小时监控美以战机、伊朗导弹，不给任何偷袭的机会。这就是鬼谷子亮拳揣擒，摸清美以、伊朗的空中威胁，用最强预警机搭配最强5代机，让对手无数遁形。红旗19防空导弹能反导，能拦隐身机，给沙特巴铁装擎天巨伞。红旗19是啥？中国最先进的中远程防空反导导弹，能拦弹道导弹、隐身战机、巡航导弹。堪称空天铁拳，之前一直是中国自用，现在居然能出口，这是中国给巴基斯坦、沙特的定心丸，能拦截伊朗流星系列弹道导弹、美以战斧巡航导弹、F-35隐身战机，填补沙特、巴基斯坦的反导空白，搭配空警500、歼35A1，构建远、中、近、高、中、低全空域防空网，从飞机到导弹全给你拦下来。这3件装备凑一起，歼35A1打天上的战机，空警500盯所有目标，红旗19拦截导弹，根本就不是空军升级，是给沙特、巴基斯坦装了一道中国造的铜墙铁壁，专防美以、伊朗的空中突袭。再看看时机苏57工厂炸，布什号航母绕非洲，巴铁军购刚好卡准大国死穴，巴基斯坦这120亿军购刚好掐住了俄罗斯、印度、美国的死穴，一招锁死了3国。这边巴基斯坦刚报买40架歼35A1，那边俄罗斯共青城加加林飞机制造厂突发大火，苏57唯一量产车间严重受损，量产计划直接泡汤。苏57年产量本来就只有几架，火灾后至少推迟3至5年。印度盼了10年的苏57直接没了希望。印度之前一直嚷嚷买苏57，想靠5代机压巴基斯坦一头，现在巴基斯坦先拿到了歼35A1。印度连苏57的影子都没见着，印度空军主力还是正分苏30 MKI， 将来面对巴基斯坦歼35A1，直接就形成代差，以后空战只能挨打。再看布什号航母绕非洲美国合围波斯湾，巴基斯坦军购刚好对冲威胁。美国布什号航母不去地中海帮以色列，反而绕到非洲好望角，直奔阿拉伯海，摆明要跟林肯号航母会合。合围波斯湾，加强对伊朗的海上封锁。
美国航母加 F-35B 部署阿拉伯海，直接威胁沙特、巴基斯坦的沿海安全。伊朗也放狠话，要封锁波斯湾。巴基斯坦这时候买歼35A1加红旗19，就是给美国画红线。你敢来波斯湾搞事儿，我就敢用5代机反导导弹拦你。同时呢，巴基斯坦是美伊谈判的中间人，军购也是谈判筹码。美国如果逼得太急咱也有实力镇场子，谈不拢大家都别想好过。这波下来印度空军直接被甩了好几条街。印度没有5代机，面对歼35A1的隐身突袭，根本就不可能防住。克什米尔边境随时可能被突破。印度想骂巴铁，破坏地区平衡，巴基斯坦直接怼回去：我是防美以 F-35伊朗的导弹，又没针对你，你急啥？印度刚想找俄罗斯买苏武器呢，结果工厂被炸；想找美国买 F-35，美国要价太高，还不给技术。印度陷入了两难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巴基斯坦崛起，自己呢干瞪眼。那这一局到底锁死了谁？巴基斯坦120亿军购是沙特、巴铁、中国铁三角，美以印全被圈进了局里。第三个核心就是巴基斯坦这120亿军购根本就不是一国之事，是沙特、巴基斯坦、中国铁三角的成型。美以印全被圈进这盘大棋里，动弹不得。咱们先拆解这盘3维死局，每一层都环环相扣。第一，锁死沙特，绑上巴基斯坦战车，彻底摆脱美国，安全能源双保障。沙特之前靠美国，结果被坑惨了，现在呢靠巴基斯坦，巴基斯坦拿沙特的钱买中国的装备，给沙特当影子保镖。安全上，歼35A1加空警500加红旗19，24小时守护沙特能源命脉。伊朗的导弹，美以的战机来了都能拦得住。外交上呢，巴基斯坦是美伊谈判中间人，沙特不用露面，靠巴基斯坦斡旋，既能跟美国保持关系，又不得罪伊朗。经济上呢，沙特不用花大钱养空军，靠巴基斯坦的低成本高效能防务，省下了钱能投能源搞建设。沙特这一招彻底摆脱美国控制，把安全命脉握在自己手里，还能借巴基斯坦提升空中话语权。这就是孙子兵法，借势而为，以小博大。第二点，锁死了巴基斯坦，从南亚弱国变成了中东话事人，经济、军事、外交3丰收。巴基斯坦之前穷弱，被印度围堵，在国际上没有话语权。现在呢，靠沙特输血，中国装备直接逆袭。军事上拥有40架歼35A1，成为南亚第一个拥有5代机的国家，防空能力直接跻身全球前列。经济上呢，沙特50亿援助加120亿军购，解决外债外汇问题，还能靠骁龙歼35A1军贸挣钱，反哺国内军工。外交上既是美伊谈判中间人，又是沙特保镖，直接从南亚棋子变成了中东执棋人，国际地位飙升。巴基斯坦这一招完美复刻《论语》，无欲速，无见小利，欲速则不达，见小利则大事不成。不贪眼前小利，靠沙特、中国的支持，长远布局，实现小国破局之道。第三个，锁死中国，军工出口破局，中东影响力提升，一带一路再下一层。中国之前军工出口多是常规武器，现在如果直接出口歼35A1、空警500、红旗19，军工上打破美国 F-35 5代机的垄断，让中国5代机走向中东、南亚市场，军工出口再上台阶。外交上呢，通过沙特、巴基斯坦、中国铁三角，提升中国在中东、南亚的影响力，对冲美国霸权。战略上呢，打通中巴经济走廊加中东能源通道，让一带一路在中东落地，保证中国能源安全。中国这一招用军工出口做纽带，绑定沙特、巴基斯坦，不费一兵一卒就掌控中东南亚的战略主动权。这就是孙子兵法，上兵伐谋，不战而胜。第四点，锁死美以印，全被圈进了这个局里，进退两难，只能被动应对。美国呢想掌控中东，结果沙特靠巴基斯坦、中国摆脱控制，布什号航母合围波斯湾，却被巴基斯坦歼35A1加红旗19对冲，有劲儿不敢使。以色列想炸伊朗，威慑中东，结果巴基斯坦歼35A1部署边境，到时候F-35就不敢轻易越境，空袭效果大打折扣。印度呢想称霸南亚，结果巴基斯坦先拿出5代机，自己没5代机，面对歼35A1只能被动挨打，南亚梦彻底碎。美以印3国全被沙特、巴基斯坦、中国铁三角锁死，进退两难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巴基斯坦崛起，沙特独立，中国影响力提升。
这就是鬼谷子的谋定而后动，动而必成。说到这儿，这盘棋其实已经很清楚，表面上是120美元的军购，深一层是沙特、巴基斯坦、中国的利益绑定，再深一层是中东秩序、南亚平衡、全球博弈的一次悄然重排。道德经有一句话说的极妙：大智若屈，大巧若拙，大辩若纳。真正高明的布局从来不张牙舞爪，它往往看起来像是被动防御，但实际上早已把主动权掌握在手里。巴基斯坦这一局妙就妙在，它既没有挑明立场，却让所有人都忌惮；它既没有直接参战，却让战局因它而变；它既没有称霸称王，却已经坐上了 C 位。这就是鬼谷子所言：不见行而见势，不见利而得利。而更值得深思的是，当世界还在用谁更强来衡量格局的时候，已经有人开始用谁更会下棋来改写规则。美国还在靠航母压场，印度还在等5代机交付，以色列还在空袭试探边界，但这边已经有人用一笔军购把三方全部牵进同一张网里。这就像一句老话：人心中的成见是一座大山，但真正的高手从不翻山，他绕山。你以为他在防守，其实他在布局；你以为他在买装备，其实他在买未来；你以为这只是一次交易其实这是一次未知的跃迁。最后留一个问题给各位：如果一个国家开始既能卖武器，又能调停冲突，还能决定谁安全谁不安全，那他还只是一个参与者，还是说他已经悄然变成规则的一部分？我是不爱放大招的大招，下期再见。